威廉安惊喜宣布与交往两年的女友结婚了，在社群公布好消息，表示不想偷偷摸摸，但也不想高调张扬，所以选择用这种方式向大家分享喜悦，并谢谢所有歌迷朋友一路以来的祝福与支持，感动的写下未来的路还很长，让我们一起幸福的继续前进吧。贴文一出，立刻掉出一排蓝勾勾显身祝福，而其实在九月如果可以，我想和你明天再见小巨蛋演唱会的庆功宴上，他就曾透露与女友之间是有结婚共事的，但至于生小孩的部分会想不过会先缓缓。收到大家祝福的威里安也透过经纪人回应，表示太太没有怀孕，如果看到或拍到她肚子大，一定是因为她吃太撑，搞笑的说是太太叫她说的。两人可爱的互动，相信威里安和太太一定能幸福一辈子啦。完成了周梦洁报道。